来了杭州2年了，西湖去了无数次，但它的周围还是有一些区域没有仔细的逛过。这次我们去毛家埠逛逛，这里位于西湖的西侧，从玉湖湾向北侧路过乌龟潭之后就到毛家埠了。这里跟西湖的主区比起来，更多的是原生态的场景，仿佛是某个远离城市郊区的湿地。岸边多是茂密的芦苇、水草和各类树木，水中的木船自由地飘荡在湖面上。这里零星的建筑也显得很宁静，你可以一直沿着这片水域绕行。你看那石桥多美。另外，这片区域有很多螃蟹，很多小朋友都在这里抓。你要各种地方去过的，有的不可能有点对的。这边上这个地上这个洞都是螃蟹挖。最厉害的就是这几个男孩，他们抓的螃蟹超级大。这个包蛋，这个包蛋。对啊，我知道。有一个包蛋的呗。这儿有个包蛋的，哎，我叫你陪我，就你刚刚抓的那个最大的，你抓的很厉害吗？如果不说，很多人不会想到堂堂西湖还会有这种区域。甚至还有人在水里摸了好多田螺。都有片老姜的毛见过的，就手上还有这个。你在录影吗？嗯。我看见了。你们已经捞了那么多了。你看啊。可以吗？啊，还有那个小的河蚌是吧？对。我真是太喜欢这个地方了，看他们抓螃蟹、摸田螺，真是不想再往前走了。你看船来了，今天早上刚下过雨，这感觉别有一番滋味。果然，还是雨中的西湖最美。